阮你讲行路袂忝，互你去耍较忝。乖，垂下来。啊，无脚底嘞。这5个月怎么感觉好大只哦？啊，没有，它幼犬本来就这样，跟你一样长。没有，它5个月就是它的成狗的那个身高，只是它的脸看起来很嫩，一样的，看起来。跟那个世界纪录名册。啊，还会再长大吗？对啊，还会再大哦，一点点。我用铝箔啊，那有大铝箔啊。料没味道，料没味道。去。太大了吧？要加油！他很急了。原来你本来先把它蒸过再煎就会这样，因为它本身在做那个硝酸铵，那你蒸过以后它变有一点那个酸味出来。如果你是直接煎的或直接烤的，就比较不会味道。对啊，不是有拿那个蒜头，它本来就是硝酸铵的。有那么酸？对啊，很酸呢。啊，更辛苦。你咬不好了。漂亮。我感觉我吃起来非常酸呢。哦，我出去都惊酸的。坏掉了，酸来怎样？那也得咸啊。哦。我讲了，你甲我看嘛。就迄罐起来是。来，你去未哦？我等下落去嘞哦。我这个。看，吃的比较好用。还没。技能闪电没有用，是你那耗的比较。别拿了，拿棒。读的加快速度。我妈挺我嘛。看你学我，你学我的剑招。按照来加快速度。面见你。哇，有迄条哈。哦。有运动。买那个白咖啡也算蛮贵的，不便宜。电话号码。对啊。对啊。来讲电话号码哦。对啊，我猜对了。035804。没有，看03有没有？他有没有03没有加？有了，他这样子讲的啦，03呐。对啊，把03前面那个前面加进去。
035804。看刚刚安尼哦。我你这话，我你目睭话无看，我只那呢，有啊呢。就少年的哎，无食。我较无看，我那就无食菜。我一定就爱食饭爱看。有去的无食啦，我收袂金啦。有吗？说得到。你就只要来都退，都要退化。画桌子啊！画桌子啊！无啦，我讲伊啦。后来你刚刚学过吧？我昨天就有收到 WiFi 的那个信号啊。要不然你们去上面的。去上面的。你在上面哦。他们在上面。不高兴啊，可能不高兴。我